聊国医经典，说养生之道，欢迎收看《健康第一线》千金妙方。今天我们给大家伙带来的是一剂方便实用、缓解咳嗽症状的妙方——紫菀冬花茶，咳嗽一把抓。这句话用中医的理论表达就是：一切咳嗽属于肺病者，不论外感内伤、寒热虚实，皆可遣用。这就是说呢，不管您是什么原因引起的咳嗽，是外感咳嗽还是内伤咳嗽，是寒性咳嗽还是热性咳嗽，是实性咳嗽还是虚性咳嗽，用它都可以治。其实这紫菀和冬花是两味很普通的中药。冬花呢，也叫款冬花，因为冬天盛开，也就得名冬花了。东汉《神农本草经》记载，冬花主咳逆上气善喘、喉痹、诸经弦、寒热邪气。中医认为冬花性辛温，有润肺下气、止咳化痰之功，尤其适用于肺虚久肃、肺寒痰多的咳嗽。冬花的生长遍及我国中部地区。药用的冬花必须是花蕾，开花之后就失去了价值，需经过炮制才能成为可用的药材。由古至今，在治疗咳嗽的处方里冬花的使用率一直很高。再来说说紫菀吧。紫菀呢，又名青菀。药用的紫菀包括它整个根茎，这根茎呢，在炮制中经常被编成辫子的样子，所以紫菀还有一个名字就叫小辫儿。不过为了好入药，在中药店买到的紫菀一般都是切成段的了。紫菀和冬花呢，都属于菊科植物，药效呢也非常相似，但冬花重在止咳，紫菀却重在祛痰。这两种药配伍泡茶的话，化痰止咳的效果就会更好。但是您去药店买这两味药的时候，可能会发现这紫菀和冬花都是秘制过的。为什么要秘制呢？因为蜂蜜也是润肺止咳的良药，可以增加紫菀冬花润肺止咳的作用。南北朝时期的《本草经集注》已经有了用紫菀冬花泡水治疗咳嗽的记载。现代科学也佐证了它们的功效。不过要提醒大家，紫菀和冬花都属于温性，体质偏热，比如经常脸色红赤、口渴、喜欢吃冷饮、易烦躁，那您在喝紫菀冬花茶的时候就要谨慎了。或者您正在发着高烧，喝紫菀冬花茶您也得慎重。紫菀冬花茶具体的做法是这样的：先要挑选好药材。选冬花呢，您得记住3个词儿：朵大、色紫红、无花梗。紫菀呢，也是3个词儿：色紫红、有纵纹、柔韧性。那么选好药材之后呢，首先要摘干净了，然后取紫菀和冬花各10克，加入沸水，捂上盖子，浸泡10分钟之后就可以饮用。记住了，一定要捂上盖子，不然呢，不能充分浸泡出里面的精华。要是您不喜欢其中散发的味道可以等水温凉一下之后加些许蜂蜜。每日1剂，持续3到5天，您这咳嗽就会大大的缓解了。怎么样？今天这剂紫菀冬花茶咳嗽一把抓的妙方是不是很简单实用？虽说做法简单，可效果却非常的显著。不信您试试。好了，今儿的节目就到这儿了。要想了解更多健康知识，欢迎您登录健康第一线视频网。更多养生知识，扫一扫屏幕上的2维码，您就知道。